我不是要质疑你的审美啦，只是这些花放在一起好像不是很搭。对吗？我觉得挺搭的。茉莉花的花语是你是我的，桔梗是真诚不变的爱，这个棉花是珍惜眼前的幸福，和你过一辈子。我想跟你说的是，你是我真诚不变的爱，我很珍惜眼前的幸福，更希望能和你过一辈子。真厉害，你用花语对我说情话。对啊，所以你的答案，愿不愿意跟我过一辈子呢？你说的一辈子，指的真的是一辈子吗？是啊，愿不愿意？你好炸哦！我原本是要买花给奶奶的，又不是要买给我的。你不喜欢啊？喜欢。不过，你果然是谈过恋爱的男人，情话一张嘴就一把。我只是……你是不是吓到啊？你脸好僵硬哦。你是故意的？是啊，惊不惊喜，开不开心啊？你怎么这样突然变惊人啊？惊不惊喜，开不开心啊？这些花，我要把它做成干燥花，把它永远保存起来。那我也要被永远保存起来。你可以做成吊饰，挂在你的身上，这样子你去哪里我都能跟着。你是花吗？今天谢谢你。奶奶说过，生活要有仪式感才会开心。今天你来我家吃饭，给了我满满的仪式感，我真的很开心，也很幸福。还不够，我想要给你的幸福不止这样，还有更多更多。虽然我们的相遇是从谎言开始，但从现在开始，之间不会再有隐瞒和虚假，只会有满满的真心和满满的爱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说出口的话不能反悔哦。你怕我反悔啊？不怕。以前的我一直以为爱情就是一刹那间的心动，浓烈或是平淡也不过就是一份感情而已。但现在发现我错了，你来到我的生命里其实是一件非常浩大的事，因为你带着你过去，你的现在，因为你的未来加入了我，这是你一生的答案。你准备好接受我的一生了吗？我不止准备好了，我还要更珍惜，更呵护，然后永远的拥有。我也是，冠文，你的一生，我也会好好的爱着。